死刑犯的最后一个发型都是秃顶，当他们到了生命的最后一刻，四肢被固定在椅子上，戴上头套遮住眼睛，只露出没有头发的部分，接着在上面放一块浸湿的海绵。当狱警拉下电闸后，电流通过海绵迅速导入大脑，死刑犯会在很短的时间内断气。即使面对这些死囚，狱警们在执行完流程之后，都会体面地为他们整理遗体，这是他们对于生命最基本的尊重。保罗作为第5牢区的负责人，一直要求下属温和对待这些死囚。他将牢房里最后一段路涂成绿色，希望死囚在人生最后阶段能够平静而温暖地离去。这条绿色里程便是一道通向新生的路。而就在这间死囚牢房里，却发生了一些超自然事件。这天，第5牢房来了一个新的死囚，他身材高大像一座小山，保罗等人都面露紧张之色，可一个官2代狱警却满不在乎，对待犯人更是十分嚣张。保罗非常反感波西的做法，一旦激怒了这个庞然大物，大家都会很危险，便将他赶了出去。而实际上大块头并不可怕，他更像是一个受到惊吓的孩子。Do you leave the light on after bedtime? Because I get a little scared in the dark sometimes. If it's a strange place. 保罗不敢相信这样的人会去杀人，便在私下里研究了大块头的档案。大块头名叫咖啡，所在的村庄有2个女孩走失，而被发现时，她们正躺在咖啡的怀里。浑身是血的咖啡被孩子的父亲暴打，最后他被杀害而同罪，送进了监狱。保罗看出事情没有那么简单，可在当时他也无能为力。他并不会想到日后竟会得到咖啡的帮助。几天后，第5牢房又来了新的死囚，他目光呆滞，精神涣散，仿佛脑袋有问题。可房门刚打开，犯人便露出残暴的本性，他袭击了一名狱警。保罗上前帮忙，却不幸被对方踢中下体。平日嚣张的波西关键时刻却愣在原地，最后多亏高大的老布制服了犯人。等到保罗安排好工作，下体再次传来剧烈的疼痛。原来保罗患有严重的膀胱炎，每次小便都会经历千刀万剐般的疼痛，而这一次受到的打击，直接让他疼得几乎晕倒。这时咖啡把保罗叫到了牢门前，接着突然一把抓住保罗的衣领，然后另一只手抓住他的下身。保罗一时间动弹不得，以为自己会被杀掉。这时旁边的灯泡发出强烈的光芒，直到最后灯泡破裂，咖啡才松开手。随后他回到自己的床上，痛苦地咳嗽起来。紧接着神奇的一幕发生了。保罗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询问咖啡发生了什么。咖啡却说已经治好了保罗，随后便一脸疲惫地睡了过去。保罗一开始并不相信，可接下来的一泡尿让他体验到了前所未有的畅快，也让保罗觉得咖啡的案子另有隐情，便找到负责咖啡案子的律师了解情况。律师告诉他，没人知道咖啡的过去，虽然咖啡没有任何犯罪记录，但不代表他永远不会犯罪。就连他家一向温顺的狗都会毫无原因地咬伤了儿子的眼睛。于是律师警告保罗一定小心咖啡。即便这样，保罗还是为咖啡送来一些吃的表示感谢，咖啡却不忘将吃的送给狱友分享。